2019年8月10日凌晨，印度谋事，一个戴着眼镜的男人骑着摩托行驶在路上，突然前方的货车急刹车，眼镜男匆忙躲避，结果连人带车狠狠摔了出去。爬起来后，他捡起眼镜戴上，下一秒，眼镜男露出惊恐神情，似乎看到了令人脊背生寒的画面。第二天，高速公路旁出现一具烧焦女尸，警方赶到现场，迅速确认死者身份。死者母亲接到通知后，很快赶来，根据尸体的随身事物，她确定死者正是自己的女儿，中央大学的女教授萨巴。爱女无辜惨死，老人痛不欲生，于绝望无助中瘫倒在地。另一边，官方媒体《印度日报》动作神速，将此案作为头条新闻发布，指出女教授萨巴遭受性侵后被杀害焚尸。这一骇人听闻的恶性案件，由此成为全国热点。各路媒体纷纷跟进报道。几天后，中央大学为萨巴举办了悼念仪式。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在弥漫悲伤气氛的追悼会上，姗姗来迟的副校长居然冷漠地发表受害者有罪论，声称相比学校声誉，萨巴不值得被悼念，同时批评这位女教授穿着不得体，下班后也不早早回家，不是个正派女人。在将萨巴作为反面教材给学生们敲响警钟后，副校长离开了追悼会，而他的不当言辞已经悄然点燃现场学生们心中的怒火。萨巴善良正直，学识渊博，切实关注学生的学习和生活，还向弟子传达自由平等的思想，因此备受爱戴。接下来，学生会主席戈里眼含热泪哽咽发言，回忆萨巴的音容笑貌，抨击警方办案不力，迟迟没有进展。他的发言引起共鸣，在场学生群情激愤，自发聚集到了甘地广场，进行大规模游行抗议。哪成想，当地警察居然进入学校殴打抗议学生，被打得头破血流的戈里拍下警方报警，以视频的形式发布到网上，一时激起千层浪。视频在网络疯狂传播，越来越多的学生由此爆发出愤怒和正义感，他们走出课堂，走向街头，自发游行抗议。抗议活动像野火一样在全国蔓延，引起了广泛关注。媒体也对活动大肆报道，并明确表态支持学生们的正义之举。在这种情形下，为平息事态，内政部长亲自下令让警局副督察库马督办此案。库马接令后，立刻赶去中央大学抗议现场。他镇定自若，经过坦诚的对话，暂时安抚住正跟警方对峙的学生们的情绪。再去医院看望了受伤的戈里，耐心倾听诉求，随后前往死者家中看望家属。面对萨巴母亲的哭诉，库马郑重承诺：30天内，我一定会把罪犯带到你面前。接着，库马带领手下开始紧锣密鼓的调查。通过排查监控，他们找到了目击者，就是那个骑摩托的眼镜男。眼镜男说，案发当晚，他看到四个男人从车上抬下一具尸体，浇上汽油点燃，然后扬长而去。根据眼镜男提供的线索，警方锁定了四个嫌疑人。这四人都是惯犯，无恶不作，臭名昭著，还曾被控犯下12起贩毒、抢劫、绑架案。但因为他们常替政党做见不得光的事儿，最终在政党的庇护下，只坐了14天牢就被保释出狱。库马雷厉风行，马上将四个嫌疑人缉拿归案，并带到了警局关起来。可这四人仗着保护伞，态度异常嚣张，不但拒不承认罪行，还公然挑衅，说会跟以前一样，很快会被释放。得知嫌疑人落网的学生们，则聚集到警局门口，要求严惩凶手。然而，高层势力很快介入，要求库马退出案件调查，并让他将嫌疑人转交给其他警局。显然，嫌疑人背后的靠山出手了。库马对此十分愤慨，却无力反抗，只能无奈地带人开车转运嫌疑人。路上，四个嫌疑人嬉笑不停，库马则是脸色凝重，心有不甘。他不甘心让犯人们逍遥法外，可面对上级的命令，他又能做些什么呢？过了一会儿，库马脸露坚毅神情，做出一个令人意想不到却又胆大包天的决定。库马不动声色地将嫌疑人带到郊外，命令他们下车，然后忽然掏出手枪，将四个嫌疑人一一击毙，并且故意打伤一名下属，以制造嫌疑人抢枪打伤警察，意图逃走。他也被迫反击，击毙犯人的假象。消息传出，举国欢腾，上到明星及运动员，下到平民百姓，无不欢呼雀跃。民众纷纷点燃烟火，庆祝这一大快人心之举。而库马也成为众人心中的英雄，正义的代名词。媒体甚至表示，他的这一举动将被载入史册。警方随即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对外宣称四名嫌疑人夺枪袭警，库马在反击中将对方当场击毙。不过，马上有记者质疑这一行为的合理性，因为根据警方程序，在这种情况下只能涉及犯人膝盖以下的部位，库马的方式更像是私刑，的确称得上是快意恩仇，但应该属于违法行为。当然，这只是少数人的声音，大多数人坚定不移地站在库马这边，觉得正义比法律更重要。发布会进行中，突然有坏消息传来，库马牛的儿子被车撞倒，重伤入院。库马闻讯大惊，急忙赶往医院。看着昏迷不醒的爱子，他心如刀割。而萨巴的母亲也特地赶来安慰他。经过调查，警方发现肇事车辆挂的是假车牌，看起来很可能是嫌疑人一方的势力报复库马。这样一来，公众的同情心被激发，库马俨然成为他们心目中的悲情英雄。然而，即便在这种舆论环境下，印度全国人权委员会仍然冒着天下之大不韪，因库马击毙嫌犯的违法行为，对这位国民英雄提起了诉讼。开庭当天，法院门口被堵得水泄不通，民众高举标语横幅支持库马。
法庭上，为库马辩护的是知名检察官艾耶。他首先讲了个案例：曾经有个富二代猥亵女孩，一名18岁少年挺身而出，打断富二代右臂，结果被指控蓄意谋杀。后来律师为他成功进行了无罪辩护。艾耶将库马比作那个见义勇为的少年，并且抛出一句掷地有声的话语：“一个国家的尊严等同于他给女性的尊严。”借助这个例子，凯爷慷慨陈词，表示一个为民除害的正义使者不应该因为违反条例而获罪，否则就是置女性人权及国家尊严于不顾。库马的举动虽然违背法理，却合乎正义。就在叶滔滔不绝时，控方律师一条腿有些跛的温德打断了他的话。温德拄着拐杖缓缓站起，指出艾耶口中的正义属于稀释正义，是一种公众情绪的产物，很容易被操控。接着他出乎意料地传唤了一个与本案并无关联的女人，这个女人叫塔娜，泪水盈盈，显得极度悲伤。温德告诉大家，塔娜曾是一个年过花甲的男人的女佣，但不幸遭到对方强暴，他将施暴者告到法庭，可是最终法庭作出无罪审判。更令人发指的是，施暴者还找人撞死了塔娜的女儿，对她进行了报复。听到这里，艾耶马上起身反对，说这件事与本案无关。但温德盯着他冷冷地说，那位施暴者是立法委员，当初就是你为他做的辩护。艾耶听后有些心虚，哑口无言。温德则面向法官正色说道，我的问题是，如果法律对每个人都一样，就像那四个嫌疑人被杀掉一样，那个施暴的立法委员是不是也应该被杀死？过去2年半时间，塔娜一直为自己的冤屈奔走，但无人理睬，那这是不是辩方律师所说的置女性尊严于不顾？艾耶赶忙辩解说，除非法庭定罪，否则没有人证明那位立法委员有罪。温德立刻进行反击，说那四个嫌疑人根本就没上过法庭，难道他们就一定有罪？随后他又传唤了妇女人权委员会的主席卡亚，问道，萨巴死讯传出当天，你在社交媒体上说感到很震惊，你为什么震惊？在这个国家，每15分钟就发生一起强奸案。就在萨巴遇害前3天，有个女孩被奸杀，案发地点离你的办公室只有几公里，但你并没有关注此事。当天你只是在社交媒体上祝大学时期的暗恋对象生日快乐，那么你为什么单独对萨巴的死如此关注？卡亚解释说，萨巴之死是全国新闻头条，所以自己格外关注。询问完卡亚，温德又传唤了印度日报主编，他问对方，萨巴不过是普通职业女性，她的死亡案件为何会被作为头版新闻发布？事实上，当天还有另一个女性死亡，疑似他杀，但她的新闻却在报纸不起眼的角落发布，而且只有寥寥数语。主编辩解道，萨巴死前遭到侵犯，案件性质极其为恶劣。这一回答正是温德想要的，他立刻反问，当时萨巴的尸检报告还没出来，为什么报纸会以奸杀致死作为标题？请问你是怎么知道萨巴遭到了侵犯？主编无法回答这个问题，垂着头默不作声。而温德提高音量大声说，萨巴不是名人，尸检报告出炉之前其死亡性质无法确定，起码不能排除是自焚，但为什么他的死亡得到广泛关注？这难道合理吗？话音刚落，萨巴母亲情绪激动的起身痛斥温德，认为他对死者不敬。在场的其他人也不满这位律师言语中透露出的冷酷，不过温德面色不变。更令旁观者义愤填膺的是，接下来他居然传唤了萨巴的母亲。温德直截了当的询问萨巴的母亲，说你的女儿被强暴杀害，你亲眼看见了吗？如果没有，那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萨巴的母亲情绪再度失控，歇斯底里的吼道，因为媒体报道了，每个人都知道，你也知道。温德冷静的回应，你的意思是媒体所说的才是真相？这简直是天底下最好笑的笑话。如果所有案件都由媒体来宣布判决，由警察来执行惩罚，那么要法庭有何用？阿耶听后立即从道德角度展开反击，质问道，你为什么要替那几个劣迹斑斑的人渣辩护？温德勃然大怒说道，除非法庭判决，否则没有人一定有罪。阿耶继续出招，传唤本案目击者眼镜男，问他是否看到四个嫌疑人搬运尸体。在得到肯定答复后，阿耶面露得意之色。然而温德马上询问眼镜男，你看到四个嫌疑人在烧尸体，看没看到当时是谁在开车？要知道这四个人都不会开车。眼镜男老老实实的回答说没看见司机。温德随即抛出观点，案发现场还有第五人，那就是那名司机。这句话一出，满座聚精。接下来温德传唤了一个名叫文斯的中年男人，并将案件带入另一个视角。一个月前，文斯来到中央大学，不知向萨巴求助。原来他的女儿维迪突然在学校上吊自杀，温斯想查出女儿为何寻短见，他先去了学校，再找到了警察局，但两方都没有理睬他。心怀正义的萨巴决定帮有过一面之缘的维迪讨回公道，而从那刻起，他开始一步步走向死亡。调查中，真相逐渐浮出水面。维迪是个来自贫困地区的大学生，凭借勤奋努力考上了中央大学的博士，但因为出身卑微，导师蒙泰对他极度鄙视，一方面窃取他的劳动成果，将维迪的论文占为己有公开发表，另一方面对维迪百般刁难，导致他读博士7年半还是没有毕业，最终维迪不堪重负，在绝望中上吊自杀。
而他的惨剧并非个例，过去十年里，中央大学有52个学生因为类似的原因自杀。更讽刺的是，在印度，全国一年死亡大学生的数量竟然比在边境牺牲的士兵还要多。了解实情之后，萨巴在90公会议上义正言辞地揭露导师蒙他的恶行，还尖锐地指出学校长期存在的性别不平等、平民歧视、学术腐败等问题。萨巴提出要让蒙泰对此负责，接受停职处罚，可惜副校长庇护蒙泰否决了萨巴的提议。萨巴不肯罢休，又去警局投诉，再次遭到拒绝后，他心头火起，硬要调查到底，向总督投诉。哪成想警方马上向学校通风报信，蒙泰得知后十分害怕，以升职加薪为条件想收买萨巴，让他放弃调查，但萨巴断然拒绝。蒙泰由此生出怨恨和恨意，当晚他把心一横，开车撞死萨巴，再驾车逃逸。温德一口气讲出萨巴之死的真相，同时表示这不过是一起因私怨导致的肇事逃逸案件，却在第二天成了全国的头条新闻，显然是有人刻意安排的，要将之打造成为全国最热门的话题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究竟是谁在操控舆论？这么做的目的又是什么？听完这番话，在场众人无不惊愕失语。而温德马上揭露出更深层次、更加令人震惊的真相。案发当晚，库马正在参加内政部长主导的一次秘密会议。当时情报局传来消息，在即将到来的选举中，内政部长所在的执政党将失去权力，他在执政期间的种种腐败丑闻将一一曝光。就在部长暴跳如雷时，库马接到下属电话，得知高速公路旁发生了一起肇事逃逸案件，死者是中央大学的女教授萨巴。他眼珠一转，立刻给内政部长献计，利用萨巴之死煽动民众情绪，转移舆论焦点，以掩盖丑闻。部长点头同意后，库马开始行动，首先雇佣那四个嫌疑人焚尸，再联系印度日报编造并传播萨巴被奸杀的假新闻，然后是警察殴打抗议学生，进一步激起民众的愤怒情绪。等到事态扩大难以收拾，库马临危受命收拾残局，以一个正义警察的身份将凶手缉拿归案，成为国民英雄，这样既能掩盖丑闻，又能让民众对库马背后的政党产生好感，可谓一箭双雕。又一层真相被温德揭露，而且到达了耸人听闻的程度，整个法庭顿时大乱，陷入哗然。温德的继续传唤证人，这一次站在证人席上的竟然是库马的亲信多克。多克证实温德所言非虚，一切都是库马策划的，除了击毙嫌疑人。原来内政部长为了彻底点燃公众情绪，果断下令让库马干掉四个替罪羊。虽然这件事超出了库马的道德底线，但面对部长的威逼，他也只得无奈服从。真相就此全部水落石出，法庭鸦雀无声，在场所有人满心震惊，一起陷入沉默中。这一切竟然都是肮脏的政治游戏，众人不过是被操纵的武器。善良若是被邪恶利用，同样会把人推入地狱，正义如果转换立场，也会露出可怖獠牙。一片沉默中，温德再度开口，他面向众人用沉重的语气说道，那四个人被杀时，你们每个人都在庆祝，不是因为你们想看到的正义被伸张，而是因为你们想要他们死，以满足自己的情绪发泄。在开庭前，整个国家就已经用情绪判决了嫌疑人，为了权力，也因为权力，那四个人成为了被牺牲的工具。这就是本国的政治，让提出问题的人沉默的政治，给探讨问题的人戴上手铐的政治。但无论你如何试图让他们闭嘴，无论你把他们关进哪所监狱，都会有人提出问题，而且必须要有人回答，因为这个国家不是任何人的私有财产，这是我们的国家。温德结束了发言，法官随后宣判将库马入狱。库马被抬出法庭时，得知真相反转的人们出离愤怒，萨巴母亲更是激动地抽了他一个耳光。然而转眼间从国民英雄变成众人唾骂的对象，库马心里却感到前所未有的轻松，因为被迫杀死嫌疑人已经突破道德底线，让他良心不安。而在儿子被撞后，他猜出这是内政部长所为，目的是进一步将自己塑造为悲剧英雄。部长无所不用其极肮脏手段让库马心寒，同时也意识到在这场权力游戏中自己并不是主导者，而是一枚棋子。于是为了良心的安宁，也为了家人的安全，良心发现的库马决绝地改变立场，他独自调查出萨巴的死因，再将本案的所有证据交给了亲信多克，嘱咐多克将证据转交给律师，再上庭指证自己。库马甘愿以自己入狱的代价换来真相被披露，也正因如此，温德才能在庭审中抽丝剥茧，将这件事的真实内幕公之于众。三个月后，多克去监狱探望库马，告诉他他的儿子已经完全康复，杀害萨巴的蒙泰也已经被捕。多克还说律师温德曾是自己的上司，当年温德是警局的副督察，为人刚正不阿，不惧权贵，结果因此得罪了内政部长，而内政部长不但找人暗杀了他的妻子，还把他打成残疾陷害入狱。出狱后，温德改行当律师，要用法律作为武器对部长进行复仇。不过内政部长虽然此时陷入多重指控，名誉扫地，却依旧大摇大摆地参加选举。完成提名程序后，他接到温德电话，温德怀着刻骨仇恨向他宣战，这不是结束而是开始，接下来对你的审判行刑都由我来完成。与此同时，中央大学的学生们聚集在一处纪念萨巴，并发出激昂呐喊抗议内政部长。
正义与邪恶，黑暗与光明，生来就是宿敌，而宿敌之间的较量远远没有结束。影片到此结束。片名《宿敌》上映于2022年。本片通过多重反转，直指印度政治和体制问题，痛批女性歧视、种族偏见、政治黑暗、教育腐败等诸多社会弊病，同时也警示世人，通过舆论得到的即时正义，并非真正的正义。盲目追求公众正义，其实暗藏祸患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有请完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